一向忙碌惯的刘德华哪里闲得住呢？前脚电影啊《独占二》是刚刚杀青，那后脚又开始筹备起此前因为受伤中断的演唱会了。那这部呢在记者会的现场呢状态回荡的华仔，索性干脆来一个提前的预演，又唱又跳，好不热闹。一首情歌，一曲热舞。要不说此前坠马受伤，眼前欢脱的刘德华简直跟没事人一样。可当你正准备好好夸赞他一番时，刘德华本人却说：“就是现在能跳的，可能已经没以前那么厉害啊、哦。可能以前就是有一半是跳的，现在是三分之一，毕竟都是一把年纪。”勇于自黑的华仔是不是不多见呢？在外人眼里，他向来是自带光环，可人家说了，自己也只是个会聊闲话、爱开玩笑的普通人。所有记者招待会都话呢啲唔问得，嗰啲唔问得，呢啲唔问得，嗰啲唔问得。今日乜都问得，乜都问得，你敢问，我敢答。其实我真的是一个普通，就是跟比普通还要普通的一个艺人。就是大家说什么，就是有一些，如果在私底下真的跟我很熟悉的人，大家都知道我什么都可以谈。口说无凭，刘德华索性在现场自我放飞，35分钟的记者会俨然成了他的个人脱口秀。我真的有点担心他回不来，我已经住了一个多月，还看不到他回来的痕迹，因为我现在还没准备什么衣服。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是如果只有3块，那我裤子就要高一点。自嘲腹肌99归1，调侃昔日演唱会出糗，要找摄影师兴师问罪。快点自首啊！我真系揾到噶。咁经过咗嗰次之后咧，我就记得即系有好多人话我咧，喂，第时咧你啲裤咧或者你真系大咧，你自己整松啲啊。这不聊到近情，就连有关家人的问题也无所不谈，场面一度好笑异常。我就是知道你们会问这些，我为什么要搞今天，就是搞晒你们来这里，不要搞我女儿。我今早啊，直情是 Batman 那样，一些人都没发现我入过学校。好了好了，耍宝过后，咱们还是来聊点正经事儿。此前古天乐表示自己跟刘德华先后都扮演过杨过，因此在华仔演唱会上想点唱一首《神雕大侠》，不知道这两位杨过有没有机会同框呢？就是他喜欢来看就看，喜欢来唱告诉我，因为我们这个演唱会真的是只是一个框框，什么都可以容下去，谁要来告诉我，我必定安排。文娱新天地香港采访报道。